你说吧，别再装神秘了，还想让我干什么？好小子，痛快！我知道你武艺高强，办事靠谱。接下来，你需要去把德鲁王国的宝藏给我找回来。德鲁王国的宝藏？怎么，你听说过？没有。还是年轻呀，这德鲁王国曾经不可一世，在最鼎盛的时候藏匿了一大批宝藏，我如果能得到它，哈哈，岂不是能让我雄霸天下？全球已经进入末日之中，能好好的生存下去都已经不容易了，你竟然还在想这种事儿？哼，就是因为灾难来临，我才有机会重建这世界的秩序。我要成为这末日之中最富有、权力最大的人。痴人做梦，你内心如此狠毒，不可能会成功的。那就跟你没关系了，只要能把宝藏找到，雷大炮和这个姑娘就能获得安全，你自己选吧。快放我出去！